溜 house 了，这个是房间。等一下，这个是水，楼下有猫猫，好可爱啊。这个是南房的，可是好像没什么风扇。这是我们阿草的车子。我都没有阿草了。好，有人不喜欢。好，那看看厕所。厕所比镜小再小一点。哇，好了。大忙人不知道在忙什么。嗨，大忙人在忙什么？还好。现在是6点，我们要准备吃饭啊，去高雄。这个是636的人 ，say hi Suru。这个是他的living room。